现在已经进入一个很浪漫的味道。收到花了，你看看那花吧，收到花了。我说呢，收到花了。但是这个动作我肯定是看很久，能一边走一边看吗？对面的女孩看过来，看过来，看过来。好，错了，再来。不用一直盯着，不用一直盯着。行，这就会好一点。是心中